我陆毅这辈子唯一想娶的女人就是你。月姬夏，你记住，一切都有我，其他的你都不用考虑了。大人，我告诉你个秘密，我亲过你。那你有什么感觉呢？我当时脑子都是懵的，现在想想我也快忘了。我也忘了，不如再试一次，说不定还能想起来。天天繁星照夜深，照亮着沉睡的人，谁的梦中住着谁的情深。晚风送来的余温，温暖着谁的青春，像在诉说故事里年少的我们。光阴下的两个人，多想就这样平凡安稳，像镜下的夜宁静而纯真。我可以容忍他见我踩在脚下，却见不得他伤害一分毫。走吧。错过所有的风景，只愿得一人。想想这一路我们经历了多少生死险恶，不过我收获还挺多的。大人，这次南下您有什么收获吗？还有其他的东西。是你让漫长的时光变得动人。你笑什么？捡了个宝啊。啊，